空拍可见地面上疑似大量羊群淹死，牧民骑马在水中救援。上个月21号，中国青海发生规模空前洪灾，消息过了10天才曝光。上面这个把口脱了，就提前就通知了。2-3天才到我们这儿的。3月1号，中国网友陆续上传相关画面，呼吁大家关注洪水灾情，因为传出多达数十人死亡，千人失踪。宽度可能一两公里吧，深度应该在有些地方2米。第一时间救援单位进驻，除了动员直升机救人，还透过皮艇运送牲畜。牧民也骑马一只一只拖着羊转移到安全地点，但放眼望去，房子被冲毁，灾情惨重，被网友冲上热搜后，中国官媒才有动作。央视报道，青海东格措纳湖水位上涨，导致闸口左侧岛墙被冲毁，下游河道压力大增，共影响5个乡镇，2户8人受灾，但没有人员伤亡，极力辟谣。但官媒报道一出，没有平息众怒，网友反而质疑为何要压10天不报。如果官方能及时报道灾情，哪会有这些谣言出现？这在中国也不是第一次。一个傻子一个开拆嘛，就那个纸皮火包了。2月底爆发的贵州山火，12天烧掉2个台湾，恶火绵延上百公里，近半个省都遭野火吞噬。因为太过严重，中国官方也被质疑封锁消息。如今青海洪灾，北京当局又疑似冷处理，民怨只会不减反增。